大家好，我叫笨丑妞，欢迎光临你的爱所愿，哇哦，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。嗯，我好痛哦！IG 账号 Bomber Baby Hair 时常分享宠物鹦鹉小灰宝贝说话的影片，饲主从小就会教它日常用语，并会不停地和它说话。平时喜欢模仿家人说话的它，听过几次后也就渐渐学会许多单词，更会调皮地将单词自己组成一段有趣的句子。快乐，恭喜发财，红面部好痛，面部好痛，滑滑滑，好滑呀，摇摇肚子，好痛，小乖乖，咱们犀牛肚子饿滚蛋。大家好，我叫笨丑妞，欢迎光临你的爱所愿，宝贝，嘎嘣，新年快，红包。